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聊聊最近澳洲宏观经济的一个热点事件——加息。2023年2月7日，当地时间下午2:30，澳洲储备银行将官方利率上调至了3.35%，达到了自2012年以来的最高水平，并表示未来几个月可能会进一步加息，以应对持续的通胀压力。原因呢，想必我们大家都比较熟悉，也就是抑制通胀。具体来讲，2022年第四季度以来，虽然大多数的发达经济体的通胀已经放缓，但是澳洲的通胀呢却逆势而上。2022年的最后三个月，澳洲整体通胀率加速升至了32年以来的最高水平，达到了7.8%，高于市场普遍预期。澳洲统计局也表示，第四季度的 CPI 增长主要来自于国内的短期旅行以及住宿、电力以及新住宅的购买等方面。澳洲央行行长呢，在一份声明中也表示，鉴于通胀趋势远高于央行2%至3%的目标利率，仍需要进一步加息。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简单谈一下本次加息对金融市场的主要方面造成的影响。我们主要从两个方面来谈，股市和房地产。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股市。在澳洲储备银行宣布加息后的几分钟内，标普澳股200指数呢发生了下跌。我们可以发现，澳联储自2022年10月开始就一直保持了一个每次加息25 BP 的温和节奏，本次呢也不例外。然而对比美国，我们可以看到美联储的加息幅度是比较大的，造成抑制通胀的效果呢也是相对较强。2022年12月，美国的通胀呢已经有了一个下降的趋势，而澳洲在此前7.8%的情况下，仍然保持了一个稳步的加息政策，这也说明了澳联储呢想要长期维持温和的一个抑制通胀政策。小幅加息呢，其实也不会对股市带来较大的冲击，甚至在短期内，市场普遍认知高通胀加息的情况下呢，会稍微利好股市。那这是为什么呢？其实，在加息之前，市场对加息的普遍预期呢是25 BP， 也有一部分声音呢认为是50 BP。所以平均来讲呢，我们可以把市场的整体平均预期呢看作是25至50 BP 之间。实际呢，我们可以看到澳联储只加息了25 BP， 那这样的一个预期差呢，其实会利好股市。当然呢，澳联储也表示未来将会继续加息。那未来股市何去何从呢？我们还要继续观测它每次加息的幅度是否会保持在一个这样温和的节奏。除了股市方面呢，我们再来看看房地产方面。那利率上升呢，也将继续给家庭的财富带来压力。根据 PropTrack 的数据预测，2023年房地产价格呢将再次下跌7%至10%。PropTrack 的经济主管呢也表示，随着借贷成本的持续上升，以及随之而来的借贷能力下降，2023年房地产价格可能会继续下跌，并加速下跌。价格较高的城市呢，可能会出现较大的价格跌幅。例如，对于75万澳元的抵押贷款，自储备银行加息以来呢，每月的还款额将攀升至1400。那以上呢，就是本次加息对澳洲股市和房地产主要方面的影响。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本视频，请点赞订阅。我们下期再见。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